谁都不要动，你要稍微有点动，动一下，这小怪就冲上来了。大宝生气了，生气了，人家大宝哈你了，你走啦。这姐姐生气了，又来这儿了。又来撩胖虎来了，是不是？胖虎啊，丢猫脸，丢不丢猫脸？居然小不点儿，一天给你们欺负的。蓝妹在那喂奶了，蓝妹出来的话，小怪就完了。看我跑得快不快？这个后知后觉，那跑没影了，你还追啥呢？哟，妈呀，回来了！你们这是什么阵势啊？小哥玩累了，看我玩嗨了，这会儿。哎呦我的天哪！哎呦，我们猜不出啥了。胖虎啊，教训教训他。去盘他。对，这才是胖虎呢。胖虎才是咱们家真正的王。不爱搭理你小屁孩儿，天，臣服了吧？肚皮养着就是对别的猫臣服了，这是猫界规矩。胖虎真棒，王就是王呀。哎呦！胖虎今天真是生气了。